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是10月16号，现在是上午的11点吧，可能就11点左右。看到没有？今天不用戴太阳帽，嘿嘿，今天是阴天，没有太阳。我们现在要去杨哥那个后山那儿再去看一看，他刚才打电话说他带我们看一看。那天不是他因为有客人嘛，就我和老史转了转。这儿呢。走。你记得昨天？哎呀，修好来路嘿。哦，这路修的挺快，哦，但是不宽，是吧？2.5米，而且它旁边还是这深壕子。那到时候他就处理了。啊，好，修好来路。上次都来错了。这路中间和沟中间就这片地对角啊，就这片地，这有多大了？有15亩啊，有小亩？没有，不到10亩左右吧。有10亩左右。我觉得你要搞营地的话，应该行。那个沟和这个路中间这一片，包括这一片吧，包括这一小片也行。好，到时候啊，对，路在中间，这两边都行。这两边就多了。这上头通的是通到哪儿啊？原始森林。然后走到尽头，它就没路了，就进了森林。一直有路到森林里面去。这个水泥路现在目前就修到这里了。我原来以为是修到我的地那里去了，结果他妈的还是修到这里，一直墙头就不修了。这个现在不修了。这个沟也行，这个地就是这边加这边，当然这边的话有差不多不到10亩吧。如果加到这边，那就宽了。对，这一大块。你看啊，我现在就问你，比如说就这块地啊，我把它就路面就光路面推了橡胶林，然后把它做了土方整平了。可以啊，就这一块你给我，你先就这一块投入得多少？这块估计一下。不要说上头的建设，就地面，就地面啊，地面拖的这块地，这个花不了多少钱，1-2万块钱够，1-2万块钱。估计我估摸着几万块钱。你1-2万，我估计1-2万能够了啊。1-2万不够的话，我估计不会超5万块钱吧，最多吧。把它填平嘛，全部。你首先得把树铲了，树铲的，然后整个挖机来了，得挖了以后推平。不用挖呀，你直接填呀。这个是沟，这个沟你不能填的，这是沟。就填的和路差不多平了就行，但是它得平整了。但是现在这个看的还是一个，而且可以填高于路面，还是坡呀。现在肯定要稍高点，因为你下雨不至于流进来。我告诉你，你要真要填了这块地，我的想法是这样子，这个地方砌个挡墙，砌个挡墙挡住，这水就两边就流到沟里去了，是吧？就不管它。然后的话，它这是个低坡。沟不能动的，这个沟你不能去堵它，不能填。那都是排水的。排水。那个下雨下了，那个水挺大的，你不能把这沟堵了。那个地方起个小挡墙，不要太高的小挡墙，把这水挡到这边沟里来就行了。这个位置大概这没多大呀，就这一片的话，一直到上面不到10亩地。但是它这个正好是个下坡的路段哈。可以填平啊，这个。这个位置要把这个砍掉，树砍掉以后，这里挺好的。第一安静，第二环境呢靠近森林，我们可以往里面走走。咋又咬你脑袋啦？大象不用了，大象不来了嘎？大象不来了嘎？不来了。不来了，我过2天来出国。大象不来了，走了。大象不来了，不要怕。这脑袋可真痛。我可以带你到里面看上去，我也没去，我就到了这了。我不去，我都没走过。容我缓缓。哎呀，我去！没有人住了。全部是生态柚子。这柚子树小柚子树，它种的时间跟我一样，就这个呗，眼跟前这个就是吧？
长得不好，所以他跟我。多会儿开始结呀？他今年应该有结了也。这树能结出来？能结。它小柚子，它不是大柚子。能结。看它是树长得不好，是不是？挂果子。可是你说它是原始森林，那不也是橡胶林吗？就是原来是原始森林嘛，老百姓就为了种橡胶树全部砍掉了嘛。哦。把森林砍掉，用火烧光，然后种上橡胶。种橡胶树了。我天，那现在里头也基本上都是橡胶了。就到前面一点就没有了，再往上面去就是那个森林了嘛。啊。原始森林。啊，对对对。哎，不走进去我也累。哎，不行。你俩可能也爬不动。爬不动，鞋也不行。我就带你们走走，这就是森林了。啊，森林了。哎呀，反吧。老史慢点走。今天又去看了一下杨哥的那几块地，前前后后去了2、3次，地是肯定安静也不错。他今天又找了一个在他的这个厂房斜上角，而且路今天也修的差不多了，正好修的那个尽头。他那儿有一块地，估计有个5亩、10亩，5到10亩，5到5、6亩，他连上头就那一小块，那个圆的那儿有5亩。那个地还可以，也比较安静，而且它离这个原始森林也没多远。对，后边又都是橡胶林，这些种的柚子林。地还可以。但是今天谈细节也没谈，因为杨哥就说了，你没有定下来要闹啥细节也没谈，就是领上去看了一下。因为月底我们不是要去版纳吗？版纳景洪。去景洪，人家朋友也有人在那儿看的，离万达近。景洪那个地方估计就不错了，他那儿是开那个半山酒店，说是那儿的地也不错。康养中心。非要让过去看一看，所以说我们月底要去那儿再看一下。看完再说吧。哎，看完然后看了这么多地了。对，总结一下，这东西就是多看多了解。你就跟现在一样，跟当时的想法想的可简单了，全块地。现在你首先就和政府这一块，村民这一块，而且还有什么手续什么，今天他一说更麻烦了啊。所以说是多了解多看。先看地吧，地定下来，然后再往后一步一步的来哈。好了。多看看多了解了解，地方还是不错，好地可多了。好。